大家好，我是爱元神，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箴言爱谷110-128:41-45元神，5.0纳塔全宝箱加火神童加权任务加逃侠加权成就加探索度，100%加传送点，一条龙全收集路线。我们现在来到流金之脉左边这一个传送点，然后全点之后往北方向地图上方景物往前飞，我贴着前方这个墙壁往上爬，在这个悬崖上是有一个华丽宝箱，这个是直接开启的，自己注意体力啊，这里还是比较高的。好，爬上来之后我们来开启这个华丽宝箱取材有，然后北方向地图上方往前飞，好，在前方这里可以看到有一个符文啊，这里我们先把这个右边的这个怪给它打一下先。好，清完怪之后我们这里来附着这个地龙，然后这里回头，刚才在这个怪底下这里有一个共振波啊，我们这里炸一下，又有一个这个鸡，我们跟着这个鸡自己绕一圈还会绕回去。好，感送各位冷拿宝箱，然后西方向地图左边这里沿着墙壁自己向上爬，好，这个悬崖顶上，好，然后西方地图左边自己往前，那前方这里有一棵树，自己经过这棵树然后继续向前，在前方这里羊驼旁边有个宝箱，这个靠近会出怪哦，清完怪冷拿宝箱不虚子，然后我们这里再重新附着这个地龙，然后东方向地水右边自己先来到这个悬崖边先遁地，然后一会我们要跳啊，大概跳到这个死柱的这个半小的这个位置有一个印子，这里直接跳应该是刚刚好的啊。再重新爬上去，打这里我们打到这个印子，好，打之后出现威力，我们这里向上爬，这里绕一圈，射了，刚才那个掉下来的时候从这里重新捡吧，如果你这里不想掉下来之后啊，在下面这里还有一个地龙啊，这里可以换一只，换个蟒状态的，然后在底下这里有一个虫洞，我这里抓到这个虫洞，你回到这个半山腰，然后打到这个印子，打到这个印子之后啊，会出现这个威力，自己贴着这个墙往上爬，好，这里绕一圈啊，这里要往下低一点，好，这里绕过来，好，捡完威力之后我们自己下来开启这个宝箱，然后南方向地主下方这里直接往下跳，好，在下面这里是有一个大岩缝，这里等下打破之后是一个宝箱，那开启了之后我们打一下地图，这里回到这个传送点，回到传送点之后往东方向地图右边，这里我们来到这个悬崖边，然后往前飞，自己绕着前方这个山体从左侧这里稍微绕一下，然后往下方看啊，下方这里有一个水晶啊，在这个水晶这个旁边有一个火神通，好，捡起这个火神头之后东南方向地图右下方这里我们飞到这个桥的位置，在这个桥底下这里有一个火神通，好，捡到这个火神通之后我们这里再跳这个桥底下，那下面这里有两个地龙啊，随便附着一只，好，刚才我们捡神通位置这里墙上是有这个图案的，也这个地震波我们需要这个攻击一下，这里会出现威力，那这里跟着威力走，开启这个宝箱，那在我们正前方这里有一个镇守宝箱，清王怪来拿宝箱，然后行也能西南方向地图左下方这里往前走，这里要翻过这个石墙翻过来，好，在前往这个房子的旁边这里也是一个镇守，好，来要清王怪
来拿宝箱。宝箱也能以我们再转向这个西北方向地图的左上方。好，这前方这里有一个地龙，这里我们附着一下。好，附着之后这里前方有个宝箱啊，这个宝箱我们靠近之后我要跳进去啊，跳过这个地刺。好，所以自动解开。好，然后拿宝箱之后啊，在西北方向地图左上方，在这个水晶上方啊，这里有个闪光点，在这里是一个死盒子。好，然后接着我们再往西南方向地图左下方自己走过来，然后这个围栏的位置在西方的地图左边，在前方这里有一个这个共振，来这里打一下。好，在这里是一个死盒子，然后前方这里还有两个共振啊，这里分别有一个宝箱。好，然后这里如果你被这个地刺打到会有一个成就。好，那拿完这两个宝箱之后啊，我们再朝向这个西方向地图左边所以继续往前走。好，在前方这里有一个镇守群网怪，来拿宝箱。然后西北方向地图左上方，这里来到这个悬崖边往前看啊，这前方这个石柱上有一个火神通。好，这里捡起了之后啊，我们转向西方向地图左边。好，在前方这里有一只怪，这里需要清虾。好，这里清完怪之后，我们这里朝北方向地图上方这里附着一下这个龙。好，在这个龙停留位置啊，这里是有一个发光地板，就炸一下，这里是一个这个蛇子。然后东方向地图右边这里也有一个。好，然后我们再转向西南方向地图左下方，然后我们刚才打怪这个地方，打这个地板，好，它会出现这个方块在我们背后，来这里跟着走。好，这里全部击破之后这个门就开了。好，然后这里我们进到这个房间里面，脑宝箱，然后我们打一下地图，还是回到这一个传送点。回去之后啊，南方向地图下方这电卡我们现在还是没有钥匙，这还是先不拿。然后我们坐下东南方向地图的右下方，这里先来到这个悬崖边。好，这里看向这个建筑啊，在这个建筑顶上有一个火神通，这里直接飞过去。来捡到这个火神通，我们再转向北方向地图上方，这里往前飞。好，在前方这个石墙上有个火神通，这里我们先来到前方，先附着一下这个地龙，然后旁边这里有一个装置，我们这里注入这个蓝树。好，会出现这个扶梯，我们抓下这个扶梯往上爬。好，捡到这个火神通，掉下来了，你掉下来之后再重新注入蓝树就可以了。原来我们刚才那个神通地方，刚才那个神通旁边有一个共振，然后左边这里我们打一下。好，打了之后会出现这个浮点，我们继续往上。好，这里会有一个虫洞进入。好，上来之后会解锁一个宝箱，然后把它捉啊，我们再转向东北方向地图右上方。好，这里我们切成这个人形态，要往前飞啊。再起码这里有一个缺口啊，那在缺口底下这里是有一个金质宝箱，就是直接开启的。呵，第二，不虚此行。好，开启这个宝箱，我们打开一下地图，来到这个右上方啊，这个地下这个传送点。欲买桂花同载酒，只可惜故人何日再见呢？然后垂帘之后往南方向地图下方这里往前走。好，这里来到这个悬崖边，
往下方看啊，在下方这里有一个镇守，呵，请往怪来拿宝箱，不虚此行啊。在这个南方向地图下方，在起完这个瀑布右侧，这里有一个蛇子。好，我们这里还是回到这个传送点。好，这里还是往这个南方向地图下方，这次我们要附着这个地龙，不必心机。好，这里往前附着。好，然后这里的话我们朝着东北方向地图右上方往前走，然后前往这个石柱的这个位置。好，那这里往上爬。好，这个悬崖顶上，好，爬下来之后，在这个西坝的队伍左边，在这里有三个宝箱。好，然后我们在宝箱这里往南方向地图下方，在前方这里有一个盆子，在石头这里，我们把这个东西给它放上去啊。这个是之前做任务途中拿到的一个任务道具，直接放上去。好，然后这里需要清怪。好，我这里清完怪之后，来开启这个金质宝箱，然后这里继续清怪六小分。好，清理完之后我们拿，然后这个珍贵，然后会出现一个挑战，这里继续清怪。好，这里清完怪之后来，然后这一个华丽宝箱，不虚此行。好，然后这里说一下啊，目前我们这里第一个区域是满不了的，只能达到80多啊，这里因为这里差一个地影坎，这地影坎给了挺多探索的，看了大概有 90%。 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地下位置啊，地下传送点啊，这个你是得做完其他区域的任务过后你才再倒回来才可以接到任务啊。好吧，这里有个隐藏锚点，包括这个地下区宝箱还挺多的。好，这里的话如果大家满不了不要着急啊，到时候你跑了之后再倒回来肯定能满的。好，那就先这样。